点节。今仔日咱要点到3支紫色的蜡烛，1支粉红色的蜡烛，这是代表上帝的仁爱。因为安尼，主本身要互恁一个兆头，看有在色女要怀孕生囝，甲伊号名叫以马内利。咱即马做伙来吟诗，今日要吟的是新圣诗第41首，第1节到第3节，搁第7节。会众请起立。咱有缘听到用上帝10条诫来告别咱的信仰。第1诫，你毋通有别个上帝；第2诫，无论天顶地天到地下，自来所有的事，凡做的相，毋通
放互我的，我追求伊会做，对囝斗3、4代，听我守我诫命的，我只允互伊到后世两代。第3届。第4届。有志做事，后日来有代中华，做你的前方。从到第7日，就是让我你的上手。即日你甲你的囝、查某囝，王国、女婢、亲生，已经挂伫你人间一切都通通，因为后日来让我做你的海。第7日就晓，所以让我所活的按照你，说你一切事。第5届。你的母，和你的子孙，了我的上帝，所心属你的一定辅导。第6届。第7届。第8届。第9屆。第10屆。请坐。咱做伙来交托启应文第39篇。启应文第39篇。我来启，请会众来译。伫将来的日子，上主的殿的山会建立伫正山的顶面。这声，万国拢会为我来归依，万民会来讲，咱来去上上主的山。伊会用伊的道路教示咱，律法会对释安发出。伊会伫列国中施行审判，因会将刀拍做犁头。即个无搁举刀攻击迄个。雅各的家啊，就来，请咱额头来祈祷。亲爱的天父，阮感谢你，你为着听阮，差派你的独生囝降世来到世间，定做阮的救主，带来真爱、和平甲希望。阮要将今年圣诞节的时间交托伫你的手中，求你保守一切顺利，会当互搁较侪人来认捌你，互万国拢归伫你的名下。今仔日虽然外口天气寒冷，但是犹原有侪兄弟姊妹聚集伫你的圣殿，求你帮助阮专心伫你的面前。阮将今仔日的敬拜拢交托伫你的手中，求你来保守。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即时咱要请青少客来学乐，因今仔日要献的诗是为听降生，为爱降生。
感谢乡小客带来和乐的歌声，我嘛感谢耶稣为听降生。即时咱要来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今日要看的圣经节是伫旧约弥迦书第5章第2节到第5节。请来安尼先开有圣经，也是看头前的投影片。弥迦书第5章第2节，请别离行与法，你伫犹大遮的乡舍中做媒者，必有一个引了出来，对以色列平反做我做掌权的，伊的君对我法，对第一起头有，所以要上交互对敌。到生产的妇人身体，伊是伊所看的兄弟要倒来，看靠伊合法的权利，那伊的上帝也合法威严名来饲伊的英群，要安然徛起，要做大到地极头。个人要做咱的平安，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佮照伊的话来行的人。今仔日咱要请新学生来甲咱分享，伊要分享的信息是和平甲伊的产地。咱将下面时间交予新学生。平安，平安，咱三个阿头来祈祷。主必听阮的上帝，你是赐平安的主，咱常常用平安做咱的拍招呼，但是主，求你互阮真正今日真实的平安，互阮会通去真做平安的使者，普天的宣扬。我安尼将咱的今仔日的讲道交伫你的手中，求你的信心大大充满，互阮伫你的真理、你的话语中得到光，得到头前走的快乐。我安尼祈祷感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平安，平安是阮基督徒，平安是咱基督徒见面常常会使用的拍招呼的语言。但是咱敢真正有平安？最近在疫情，
若是嘛是有可能是有人伫病痛中，平安，敢真正遮尔简单？啊，是平安，只不过是咱面对其他人的一个面具，互人毋知影，当咱用平安在互相拍招呼的时，我会通无需要伫间用我真实的状况，甲大方，跟对方来有真实的关系。咱今仔日所读的经文，米迦即个先知的名，意思是有些人亲像上主，有些倒一个神亲像上主。米迦生伫南犹大王约坦亚哈斯、西西家这三个做王的时间。迄当时犹大国的东方有一个强大的有一个足强的国家亚述。北国以色列就是伫主前722年迄年灭亡的。迄当时差不多就是西西家做王的时间。所以其实犹大国在即个时间，其实是一点仔平安拢无。若是对国外无平安，国内嘛常常有真侪无公义的事。当咱在看弥迦书第3章第11节，华户安尼讲：城里的领袖为贿赂行审判，祭司为酬劳施训诲，先知为银钱行占卜。经文继续说，经文继续讲，他们却倚赖耶和华，说：耶和华不是在我们中间吗？灾祸并不临到我们。耶和华敢不是在咱中间吗？咱唔免惊这个灾祸。因对上主有信心，有安全感，但是这个却是错误的，是伫安尼错误的自信中，因无好好看因国内的无公义，也无看上主是怎样将因放在安尼的国际情势当中。当咱咧看弥迦书，会通看到上主伊是公义的，因为伊的审判，上主将亚述、将巴比伦放伫以色列、放伫犹大的国家的周围，是要甲因提醒，我这是你的上帝，你爱倚靠我。但是因却常常是要倚靠其他的力量，若无就是因为因知上主的约柜伫因的城内，因有耶和华，伊啥物拢免惊。但是因却无好好反省，好好去明白，因是伫怎样的安全感内底。所以第3章50继续安尼讲，论到使我百姓走入歧途的先知，他们牙齿有所觉，就呼喊说平安；谁不给他们吃，就扬言攻击他们。第3章50节，咱会通看到，当即个先知，因为伊家己得着满足，因就代表上主所传讲错误的话语，因甲因的百姓讲：免惊啦，有平安啦，上主甲咱伫咧。平安是咱常常拍招呼的话语，嘛是咱
相信上主伫咱中间。当咱咧过圣诞节，嘛是咧期待上主要用耶稣的出现伫咱中间。但是，咱敢有可能亲像遮个先知，明明就无平安，却因为伊会满足，伊有家己的安全感，世界甲别人讲错误的话语，世界甲别人讲平安的。700年后，这段经文搁再一届出现伫历史的顶头。迄当时是罗马统治的时间，迄当时嘛有一个真趣味的口号 ，Pax Romana。这个话语的意思是华语是安尼讲，罗马生平。意思就是讲，罗马皇帝互国内人民得到平安。当咱咧看罗马伊的版图，咱能看到罗马其实统治足济，他们有很大的面积。迄当时，希律王伫耶路撒冷地区担任遐个王，就是迄个时间，耶稣基督诞生在伯利恒。马太福音2章60遐有记载，东方的博士要来调记耶稣，因遮个博士来找希律王，问伊迄个将来要做犹大国的王诞生伫倒位？这个王就问祭司，问就问祭司，敢真正有这个代志？因讲马太福音2章6节，犹大地的伯利恒啊，你在犹大诸城中并不是最小的，因为将来有一位统治者要从你那里出来，牧养我以色列民。咱会当看马太福音第2章第60，遮所应用的预言，就是咱拄仔所读的弥迦书第5章第2节所讲的经文。咱会当想象来想，希律王，当咱咧看这段经文的马太福音这段经文的时，咱会当看到经文安尼描写，希律王心里不安，合成的人心里也不安。对这个王来讲，伊会通做遮个王，关系就是伊的安全感。我会通伫遮统治，但是今仔日若是有一个人，未来有可能会做犹太人的王，伊对伊来讲，伊当然无感觉平安。再后来，伫咱在看圣经中，咱会通看到，后来希律王在那边发生做屠杀，将2岁以下的囡仔拢总害死。当咱咧看这2个故事，当咱咧看这2个历史，无论是弥迦还是马太福音记载耶稣基督诞生的迄个时间，当咱咧讲平安，当咱咧想象平安的时，因敢真正有平安？真侪时阵，咱只是无好好反省，好好思考，咱家己的平安源头是对倒位来？有时阵，咱错误的源头、错误的安全感，真做咱的倚靠。伫我学习的时间，伫我还是做学生的时，我的课业，我的分数就是我的安全感。我摕偌济分数，有可能父母就安怎肯定我，老师嘛会安尼肯定我。
分数诚侪我的性命价值，而且我的课业一直拢袂歹，我会通顺念到大学。伫即个过程中，常常只不过是学校补习班、父母安怎安排，我就安怎念、安怎拍算。伫即个过程中，你无需要特别安排，无需要特别恳求上主，互你知影你要怎样，你要安怎？你一定有可能只不过是对我要考倒一个高中、倒一个大学时，我上主来恳求，求你互我知，我要去倒一个学校。上帝就安尼，但是就是因为安尼，对我甲上主的关系，只不过就停在遮，只不过就是伫我要考试，伫我要选我要去倒一个学校的时，我才有甲上主有安尼切热切的祈祷。所以当我真正大学要毕业迄时，当我看到我同学一个拢有因的拍算，但是我却毋知影我要去倒位。迄当时，我才发现，我对我家己的生命的价值，我对我人生的价值，只不过是安定在分数。但是迄当时，我却毋知要怎样，所以我就投票。我选择我家己自愿要去平湖做兵。我迄次的拍算是，我会通离开我的熟悉的所在，我会通免去教会，我会通免甲我过去的朋友，搁继续有搁较侪彼此安尼真实的分享。但是我却是伫遐，我却是伫平湖，我是伫大自然中间。经历上主是遮尔真实。我虽然想要投票，我虽然无爱承认，我自细汉我就相信的这位上主，但是伊却互我伫大自然中间看到，若毋是这个上主伊的创造，若毋是上主伊用伊的创造期待我会通将伊所要得到的荣耀归予伊。为什么这个世界，上主爱安尼设立这个世界？我是在这个状况中，我才知影，上主伊创造人的价值，以及我是伊的受造物，是为我人生的只有一个目标，就是爱将伊所爱得到的荣耀归于伊。所以当我对遐，当我退伍，我就开始伫教会服侍，然后嘛进入神学院来做学习。迄个当我头一摆真实得到这个福音，到即马嘛要7-8年啊。但是我佫最近佫有一个新的，佫较新的对福音明白。拄仔讲，伫我做学生的时，课业有可能是我的安全感，但是伫我伫教会服侍，有可能有时阵兄弟姊妹，咱有共一个信仰的语言的即群人，有可能嘛是我信仰的安全感。我自细汉就伫教会安尼长大，所以我嘛就知影侪信仰的语言。但是当我要面对教会以外的人，我却毋知影要怎样甲因分享。伫我大学时，我先
读中文，所以一般来讲，咱是爱读佛经，爱读道教一些文献。咱才会通明白历史中作者他们的思想。但是我伫大学的时，我是完全拢无伫读遮的书，因为迄当时对我来讲，读遮的书是离开信仰远的。但是即几工，当我伫家己伫灵修的时，我搁伫想，敢有可能教会团契遮的兄弟姊妹，有可能敢有可能，就是我即马的安全感。当我伫面对同一个信仰，我毋免惊拄着挑战，但是我嘛毋知影上主对即个土地，对较侪毋捌伊的真理的人，伊的心意是怎样？对拄啊，即两个。我家己的我家己安尼，伫一个信仰内底，我发现家己的安全感会错误。我发现人会不断掠去条安全感。每一个人无一定同款，有人有可能是健康，有可能是钱财，有可能是有好的家庭。我认为安全感其实是上主建立在人内心真实的需要。其实安全感的确是上主这位使一切丰富的上主所为咱所设立伫咱中间的一个机制。但是，咱的安全感，若是无转去上主遐，若是无找到伊才是安全感的源头，咱就不断在错误的中间继续去敲碎。所以，咱伫遮爱问上主，要互咱人类的平安，这个安全感到底是啥物呢？当咱回头来看今仔的经文，对于面甲同一个时代的人，平安绝对毋是互国家灭亡，互外邦人带到带到别的地方去。但是当咱在看以色列的历史，咱会看到。后来，无论是以色列还是犹大，拢灭亡啊！因拢互别个国家他们都被领到别的国家去。对耶稣时代的伯利恒嘛是安尼，平安绝对毋是2岁以下的囡仔被屠杀。但是，当咱在看今仔的经文，却是在安尼的状况、安尼无平安的中间，上主用安尼的预言要来伊的百姓来讲。今仔经文讲：“我立恒的以法他，你在犹大诸城中虽小，将来必有一位从你那里出来，在以色列中为我做掌权者。他的根源自亘古。”从太初就有。等咱看这段经文，继续会通看到的是，上主应允有一个王，有一个有能力的人，要对因中间出来。伊要引带因，虽然因到外邦去，但是在第3节、第7节、第8节，咱拢会通看到伊的。村的兄弟姊妹，因哪国
村的百姓，因要转来到上主所安排迄个所在。咱的确无办法想象，为什么国家灭亡是一个平安的意思。但是当咱在思想上主，伊对起头就是要叫以色列将福音，将互搁较侪人会通明白上主，但是因却因为去掉上主是因家己的。所以伊无爱愿意去分享，上主就互因四散到逐个国家。咱真正无办法想象，这安尼怎样是平安？搁再来看耶稣时代伯利恒，的确发生这个代志。但是耶稣基督却安尼伫安尼无平稳的时代，伊出世，伊嘛为着咱，为着要互上主的旨意，就是要互搁较侪人，搁较侪外邦人，会通因为伊伫十字架顶所做的事，会通明白上主的旨意，会通成做上帝国的选民。弥迦书第5章第5节，拄仔讲，这位就是平安。当咱咧看以弗所书，咱会通看到上主互耶稣基督死伫十字架顶，是为着互以色列人，为着互外邦人伫十字架顶合做一体，甲上帝好好传来和平的福音。亲像咱拄仔讲的，若是照人一般来讲，人所期待的平安，是国家会通继续留伫，是人是囡仔拢会当平平安安长大。若是对安尼来看，咱真正无办法想象上主的旨意到底是啥物。但是当咱有搁较大的画面，当咱伫看。对以弗所书来看，咱通发现，无论是上主和以色列国、和犹大灭亡去到四散到逐个所在，也是上主和耶稣基督伫一个无平稳的时代出生，伊只有一个旨意，要互人，要互无论是犹太人。还是外邦人，是台湾人，是中国人，是倒一个民族，拢会通因为十字架顶，甲上帝和好，会通传和平的福音，互逐所在，互每一个民族，每一个群体。所以，当咱继续倒来看今仔的经文。若是为头前来看，今仔经文是对第4章就开始。第4章遐，咱会通看到这个应文一开始，这个预言一开始，伊就安尼讲：末后的日子，耶和华的山必坚立，超乎诸山，高举过于万岭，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必有许多民族前往。说来吧，我们登耶和华的山，到雅各上帝的殿。他必将他的道指教我们，我们也要行他的路。因为教诲必出于锡安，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咱拄仔所读的弥迦书，是伫安尼的期待，是上主伊的旨意。有一天，万民拢要来敬拜上主，是伫安尼的旨意，安尼的平安中。才有拄仔咱所读的弥迦书第5章第2节安尼应允。什么是平安？平安是每一个人知影上主的旨意，
知影上主设立人是要互人归向伊，将因所要得到的荣耀归互伊。但是，遮佫有一个共款，我是有一个问题。我自细汉我就伫教会长大，为什么我毋知影即个平安？为什么我常常在讲平安，但是我毋知？亲像我拄仔讲的，当我最近在读，当我最近在家己在灵修，家己在读以弗所书，我就在想，咱敢真正上主在十字架顶，敢真正敢真正实现的，是互外邦人甲犹太人成做一体。但是安尼其实是无够的。上重要是要甲上帝好好。伫安尼，我就来想，当我家己，若是我伫教会，我有共一个语言、共一个习惯的即个信仰团体，我会通真安心，我会通毋免去辩论，我会通每一个人拢知耶稣基督为着咱死，为着咱会做遮个语言，咱拢毋免特别爱解说。但是，当我伫读以弗所书，当我伫想，我过去虽然已经对外邦人成做一个新的以色列人，但是外口佫较有侪的外邦人，因毋捌上主的旨意，伊毋捌会通成做新的以色列人、新的犹太人，做伙来将上主的荣耀归向伊。所以，即个过程中，我就在想，什么是平安？当咱在看以弗所书，平安毋若是上主伫十字架顶所成做的事，互犹太人、犹太人、甲以色列甲外邦人会通有同齐合一敬拜上主。其实，伫以弗所书佫较大的英文，佫较大，互咱知影什么是平安，是咱爱请平安的福音，当作咱的鞋仔，去外邦人去接触遐平常时，甲咱是无共款信仰，甲咱无共款世界观，无共款信仰语言的即群人。咱会想象，咱会通安尼想象，若是有一天，每一个人因为因真正明白上主，每一个人拢因为上主得到和平，得到上主伫创世以前，伊对人会安尼计划，咱会通转去亲像伫那个伊甸，亲像伫伊甸安尼，人甲人、人甲米、人甲万米、人甲上主遐个合一，会安尼真紧。咱就真正毋免合适战争，咱就知影，咱就会通真实经历上主对起头所设立迄特别的和平。我拄仔一开始有讲米迦书伊的名，米迦即个先知的名叫做有倒一个人，倒一个神会通亲像咱的上主。米迦书第7章18节安尼讲：有哪一个神明像你，赦免罪孽，饶恕他产业中渔民的罪呢？他不永远怀怒，喜爱施恩。他不永远怀怒，喜爱施恩。真侪时阵，民间真侪时阵，咱知影外邦的宗教只不过是人将伊的家己的是人家己的投射。
上主，但是咱对遮咱会当知影，上主毋是照咱的安全感，毋是照咱的意思来行。上主是照伊的家己的旨意，上主是要照万国、万邦、万民，拢会通明白伊，将伊的荣耀归于伊。今年圣诞节，今年圣诞节的教会主题是平安圣诞节。互咱会通伫即个大降节上后一个大降节继续陪伴神，希望咱伫即个圣诞节会通互更较侪人真实体会上主伊所要准备互咱领受的平安即个礼物。咱做伙来祈祷。阮伫天父的主啊，求你咱启示，求你互阮会当看到，什么是什么物件是阮即马现在所去条条的安全感。主，我相信安全感嘛是你为着咱所陪伴的。但是上重要的是，咱的安全感应该是对你遐来。主啊，求你互阮会通搁较侪经历到上主，你是迄个平安的源头，你是阮对平安的安尼期待，独为着只有对你遐来。嘛求你互阮会通因为经历平安的真实，互阮会通去互搁较侪人啊，共款会通得到即个好音，得到平安。互阮会通有机会，有即个望，知影上主当万民拢要来上你的山，要来听你的话语，听你的启示，万国就毋免搁学习战争，万国就会通实践上主你创造人的安尼旨意，就是要互人独将你的荣耀归于你。我将安尼的祈祷感谢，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感谢新学生为咱带来美好的信息，也感谢上帝为着听咱，互耶稣来降生。咱即马来吟，做伙来吟神圣诗474首。举目来看天白圣山，会众请起立。
请坐。咱即马要请特首的职事来侍奉奉献，请咱吟360首语调。请起立，咱来吟306首美调第4节。阮伫天灵阿爸爸上帝，感谢你，你赐予阮上好的礼物，就是耶稣基督。耶稣对阮讲：“我留平安互恁，即个平安是世间人袂使摕去的。”阮感谢你，有耶稣伫阮的心内做阮的平安，阮的心就产出平安。阮的心也诚做你平安甲公义的国所在的一个所在，毋茫阮就会当将即个福音来传播互阮的亲人、朋友，甲阮国内的人。主，感谢你，互阮借着今仔日的讲道，知影你伫阮的心内，阮有平安，嘛爱将即个福音传播互众人知。后礼拜是阮教会的圣诞节的庆祝，毋茫阮邀请的朋友伫遮，嘛会当照着阮的陪伴，甲阮所意爱，因得着福音即个较无的心，会当得着你。安尼，阮奉献阮的祈祷，奉献阮的快乐，奉献你所赏赐阮的金钱，毋茫来做你圣工的路用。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我即马来报告，请咱研究周报。今仔日是大港节第4主日，咱有点稻3支紫色的蜡烛，甲旗粉红色的蜡烛，这是代表启示上帝的仁爱。感谢上帝用圣囝降生来启示伊奇妙的爱，邀请兄弟用坚定的信心，预备听候主耶稣基督的过来。感谢新学生因此伊美好的分享，愿上帝祝福伊的家庭、课业甲伊的服侍。礼拜后有第2堂欢喜礼拜，请服侍同工留来继续服侍。相连团契伫4楼有聚会，主理是水曲长老，内容是诗歌练习，欢迎客友踊跃参加。
中昼12点，伉儷团契伫特香斋西餐厅有年终聚餐。下晡1点，伫3楼有圣诞的彩排，请同工志毅参加。财务组报告，年度咧要结束，为着方便过价来统计数目，请兄弟志毅今年度的月顶奉献、感恩奉献、插花奉献以及亲眷奉献等等，请伫后礼拜12月25进前来完成奉献。需要签款的，也请伫25进前提出，请各团契过价将下半年，应该是将全年度的团契数目整理好伫2023年。主流应该是1月初1吼，交予查校委员新怡姐甲于金姐来查核。12月21拜三10点，伫3楼有新安宫的查经班，欢迎参加。邦桥国泰朋友邀请咱伫12月23拜5暗时8点前往家园做报佳音，有意向的兄弟姊妹请向林牧师报名。12月24拜6暗时7点，伫4楼一下要做彩街报佳音，若要参加的，请向俊杰会长来报名。后个主日本会要举办圣诞联合赞美礼拜，甲第六厝的圣礼典，有李信典小宝宝要做小礼洗礼，伊爸爸是李志强，妈妈是陈红瑜，请预备心甲主耶稣共济道，纪念伊的疼。会长嘛要颁发写圣经填充题的鼓励奖，请写好的兄弟紧个来交即个填充卷。25日中昼12点到3点，伫教会3楼要举办成人生命故事音乐会，有邀请林梦纯弟兄甲王文月弟兄来分享因的生命故事。教会有预备餐点甲趣味的活动，还佫有音乐见证。同个时间，伫教会6楼也要举办儿童欢乐圣诞节，同款有准备餐点、佮故事，有手作佮游戏的活动。欢迎会友邀请福音朋友做伙来经验耶稣基督同在平安。第6点。本会定伫2023年1月14号拜六，伫3级的大阪根要举办中级同工训练会，请预备心。第7点，2023年1月初8要举行团契会长就任，主任学校长王文玉，青少契会长赖俊杰，社青会长李宪伟，妇女团契会长赖月娥，凤丽团契会长黄瑞祥甲陈秀美，商联会长王月竹长老，敬拜团会长陈伟嘉，圣歌队队长陈柏良，嘛要聘请圣歌队的指挥刘宏慧老师，请以上会长同工致意，嘛一定爱参加。第8点，2023年家庭礼拜安排表，甲插花奉献、清洁奉献，拢固伫后壁的公布栏，欢迎兄弟伫一年中至少安排一摆家庭礼拜，互家庭诚做祭坛带来祝福，并且伫生日、结婚纪念日等等，伫值得感恩的日子，为插花请柬、签名奉献，互荣耀归予上帝。第9点，中华商业部定伫2023年1月初6拜5早时9点半，伫艋舺教会举办第36届会员大会。
要参加的，请向水局长落报名。甲后礼拜截止第10点，周报内有记12月23到29的新安宫经文金句导读，欢迎兄弟使用。11点，咱的即礼拜天窗题是《弥迦书》第5章第2节到第5节，诗篇138篇到143篇，路加福音第2章第1节到第7节。咱今仔日要即礼拜受请是谢多家，敢有咧？无，伊虽然无来，咱嘛是共款祝福伊生日快乐，上帝祝福满满。咱奉献的定神，咱家己看，若有出入的，请向美林执事来提出见证。咱即马要请牧师来带咱读圣经，甲做讲道。我们把这一段经文读一次，好，来，米迦书讲，来啊，咱上摇花的山，到雅各的上帝的殿，伊要用伊的道路指示咱，咱也要行伊的路，因为律法要对锡安出。摇花的话，要对耶路撒冷传播。米迦书4章2节。好，咱大家起立，三个同心，为了咱所报告，也是咱本身的需要，咱开声开嘴来祈祷，咱同心来祈祷。阮的主，阮的上帝，阮三个组织，主阮在你听阮，敬选阮。阮也伫你面前，直接吟诗学老，对你话三个学习。当即时，阮也举出阮祈祷的手，要透过你的面前，看你会当互阮伫祈祷中更加来领受阮对你所应允伫阮的祈祷中所需要。无论阮的教会的需要，主可能特别为着阮备办；阮兄弟姊妹的需要，主可能特别伫祈祷中，伫你应允内面，互阮来领受。阮即时也特别为着阮的圣诞节的备办，以阮兄弟姊妹的需要，苏芬伊伫即段时间，因为伊本身肠胃的问题，致到伊身躯伫遐调养需要。主，阮知人拢真惊开刀，伊既来当伫即个自然腰的中间来恢复伊的健康。主，可能特别帮助伫伊的需要顶面来领受上帝你大大的恩典。阮将淑芬完全恭敬交托伫你的手，可能特别甲伊三个弟弟看顾、帮助、医治。阮兄弟姊妹中间也有做者身躯病痛艰苦需要的，特别阮年纪大的兄弟姊妹，主，阮知伫人咧行即条人生的道路，伫阮的生命中，当阮生命愈久长的时，人开始有衰烂，人开始有做的问题甲需要。主，可能成立圣手来扶持帮助，阮伫阮的信仰上更加咱感谢上帝，你甲阮同在开力，透过你，甲阮会斗阵即种的开力，互阮互正的病痛、艰苦、酸软，也是阮做无去注意到的病，拢会当因为你来得到发觉、得到医治、得到帮助。主，阮的上帝，可能你特别甲阮三个弟弟，特别。伫即个时刻，阮更加需要你，伊伫帮助的手伫阮的身上。阮兄弟姊妹的需要，阮常常伫遮对你求讨。我充满着做毋望甲期待。主，可能你特别伫基督中听阮的祈祷，互阮伫基督中来领受你的应允甲帮助，互新力技术充满伫后部教会，阮正兄姊妹的求讨顶面。主，可能你使阮人民帮助坚固伫阮。特别是即个年终要到的时，天气也渐渐冷，主，可能也特别看顾阮的身躯，保守保温，会当互阮伫即段年日得到你的看顾甲保守。阮所对你求讨的，也是阮
带导的对象，阮本身的需要，主可以特别啊伫祈祷中听阮的祈祷，应允伫阮所对你求讨的。我一摆将阮本身、阮兄弟姊妹求讨，完全恭敬摆咧伫你面前，主可以听阮的祈祷。阮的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即马来吟圣咏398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咱请牧师来祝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三享受圣神的帮助对接，甲咱正爱姊妹三个地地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今仔日的聚会到这，灭倒闭会。愿咱实现上帝的话，互咱做伙为台湾祈福。愿上帝的疼时刻甲咱同在。